每个 office 都总有一个做到嘢、勤力咁帮老板打江山嘅同事，年复年、日复日，默默咁累积经验。想象下，如果呢一个同事决定自己出嚟做生意嘅时候，究竟佢会唔会做到青出于蓝嘅成绩出嚟呢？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呢一间公司，正正就系喺2005年同宝马合作，帮宝马生产电单车部件，甚至系完整引擎。2019年，甚至同 MV Agusta 合作，帮呢一个高端意大利品牌开拓350-500cc 嘅车款市场。去到2023年，呢一间默默帮大品牌做嘢嘅公司，终于要推出佢哋自己品牌嘅第一个车款，就系、是、叫做 Bicos Real 5T 电动电单车啦。大家好，我 HK Monkey Rider。呢段片我哋就一起探索一下呢一架 Bicos 嘅 Real 5T 会唔会系2023年香港最好卖嘅热门车款之一呢？这间默默耕耘的公司叫做 Longsyn Motor， 在1993年成立。他们的愿景是用低碳动力智慧产品领先品牌去做电单车的公司，而 Bicos 这个牌子就是 Longsyn 旗下科技驱动的乐趣电动电单车品牌。Bicos 这个品牌是在2022年的12月公布他们第一架电动电单车车款，就叫做 Bicos Real 5T 啦。这个 Real 5T 是有三个 model 的，基本 model 啦、 Real 5T Pro 啦、和 Real 5T Ultra 的。根据官方数据呢，它的车重是150公斤，座高是 765mm， 电池容量呢是2粒89V 29Ah 的电池，围返开真是 4.8kWh 到啦。官方公布的续航能力就是 NEDC 150公里的，其中一个挺有趣的数字就是它的0-50公里每小时加速只需要 2.6 秒。大家看到0-50公里每小时是 2.6 秒的，是不是跟我们上个星期试过那架 BMW CE04 的加速数字一模一样呢？如果大家上网 search 的，我们已经知道 Longsyn 在过往18年里面是有帮 BMW 制作过 400cc 引擎的电单车的。好正常就会联想 Longsyn 这间公司有没有帮过 BMW 整他们的电动电单车呢？我被通知 Longsyn 这间公司是签了 NDA， 他们不可以回应他们有没有帮宝马做电动电单车的，所以我们就当这个0-50都是 2.6 秒的加速度是一个巧合。那究竟这个 Bicos 的 Real 5T Pro 有什么这么特别呢？我们去试骑感受和大家分享一下。好，来到试骑感受了，今天跟大家介绍这个叫做 Bicos 的 Real 5T Pro 版。我相信这一集的试骑日呢，就不是正式试骑实测的，是纯粹试骑的啫。因为呢，这一架车呢是 pre-production model 来的， Bicos 应该会在下个月正式将他们第一批的 Real 5T 呢卖出去，就算是内地 market 都好啦，都是下个月才正式给货出去的。Bicos 这个品牌是内地品牌啦，但是呢，它的 profile 上面呢，即是公司的历史上面呢，它已经跟个宝马合作过啦，刚刚在几年时也都跟 MV Agusta 的车厂合作过啦，它是跟个不同的大品牌合作之下，攞晒好多制作啊、经验啊的心得返嚟嘅，就砌咗呢一架系Bicos 这个全新品牌的第一架车，叫做 Real 5T。 它有 Real 5T 的普通版、Pro 版，还有即将下一年应该会有一个叫 Ultra 版，是再 High End 的。这架车外观上面看下去就是一个普通绵羊，有点像 ADV 150、350、750那些 feel 的，但是呢，它在科技上面是比他们汽油电单车界的车款呢跃进了很多东西，同大家介绍一下你就知噶啦。其实好，我哋坐上车，介绍个 dash 先。TFT display 啦，同我哋上个礼拜试骑过架宝马 BMW CE04 一样啦，都系彩 mon 啦 ，touch screen 啦，我可以拉落嚟。嗱，呢个系扫上去啦，拉落嚟扫上去啦。你见到架车有几多 percent 电啦？total 行咗几多公里啦？十 total 即系咪类似 trip one trip two 咁样咧？日期啦，蓝牙可以连接啦，有唔同嘅选择啦，你可以教 energy recovery 系 low 啊 ，in high traction control 啦
cushion detection 啦 ，wireless charging 啦，wireless charging 喺呢一度，车嘅呢个位咧，你揿一揿掣咧，打开咧，你将部电话摆喺度咧，佢会无线插电嘅。呢架车某程度上系一架流动电池嘅，你一个尿袋嚟嘅，你可以当你个电话摄咗喺度可以插电，你攞去向住自己有时打开望一望咁样咧，闩翻埋先。诶，同埋佢都系 keyless 嘅，系啊，你攞张卡拍一拍呢个位咧，佢就会着车噶啦。熄车咧点样熄咧？侧边呢度有个嘢，就呢个 knob 咧，你扭一扭佢咧，佢就会熄个车噶啦。着翻车俾大家睇先，着翻车去翻呢个版面。再落啦，你会见到佢 driving record 啦，所有嗰啲电池啊、consumption 啊，佢嗰啲历史上面嘅嘢咧，太多资讯。呢个 dash 系呢个 dash 咧，你可以当系一个 tablet 去咁睇嘅。其实你可以拣歌啦，你可以有埋天气啦。如果你有 WiFi 连接咗嘅话咧，你可以睇到香港嘅天气啦，会唔会落雨啦，天气预报啦。未来24小时的天气预报是怎样的，它都会有的。其实电话啦，还有大家听不听到它的按键的时候是会有声有些夸张的，我觉得这个声好像打机声来的摆到明。还有这个呢，我不知道大家在个镜头上面看会不会反光，它车头呢是有个内置了的车 cam 的。你在香港买这个车的时候，它已经内置了一个车 cam 给你，现在录紧啦，你可以按拍照啦，是跟部 tablet 没什么分别的。这里的掣呢，你按两下呢，它会帮你 screen cap 了下去，即好像影相那样 save 了一边呢，内置有大概2 GB 的 memory。是啦，它这个镜头呢，个车 cam 的镜头呢是 720p， 即是 1280×720， 它不是最高清，但是你要看到车牌啊所有东西的话呢，其实都有的了。Display 啊、Network 啊、藍牙啊，你可以播啊。同埋呢架車咧，佢有內置喇叭嘅。咩意思內置喇叭呢？我俾大家睇下，你就明噶啦。只要我去 Spotify 之後撳播音樂咧，佢呢個內置喇叭係由架車入邊播出嚟嘅，唔係我部電話播緊啦。好 MK 添，俾人望住。在架车上面播音乐呢样嘢，系想当年细细个踩单车或者有啲绵羊都会做嘅，但系又好似系咯，系咯，系咯，有个感觉几得意咯，我觉得叫做佢呢个内置喇叭就唔系真系超级强，我估系可能你停我车，可能佢例如车中扑嗰啲感觉，你停喺 picnic 嗰啲咧，你可以用架车嚟做喇叭咁嘅 feel 咯。我试过开住车揸，因为我戴咗头盔咧，就好似隔咗音个 dash 上边啦，揿翻最高呢一个掣咧，亦都系 Bicos 个 logo 咧，就会见到佢而家架车嘅状况啦。你可以校地图啦，系啊，亦都可以拉翻落去呢一个版面咧，就会见到系揸车啦。有 traction control 啦，有灯啦，而家系 normal 啦，系啦 ，N 唔系解 neutral， 揸车见到 N 系 neutral 啦 ，N 系 normal 喺而家呢个世界，系啦，揿一揿呢个掣咧，佢就会变咗做 sport mode， 背景咧都会由橙色变咗红色，红色代表 sport mode 啦，揿多下变咗翻蓝色咧，就变咗 eco mode， 系几得意嘅呢样嘢。其中一个比较有趣嘅 point 就系，你着咗车之后咧，你坐上车咧。它是会自己变 drive mode 的。什么意思呢？即正常的人是要上车按实个 brake 之后按引擎掣，它才会变 ready mode 这样的嘛。这架车呢在个 seat 底部呢有个 sensor 呢，你一坐上车之后呢，它会变成 N mode， 就是现在我试试，因为上了大架应该没有。坐上车之后它就会 seat， 感受到有人坐在个 seat 位上面，它就会自动去了ready mode 俾你去开车噶啦。其实科技啦，我称呼呢个系科技啊。介绍一个 dash 先，系啊，呢度个掣咧，系呢个系油门啦，呢度全部都系掣啦。下边呢一个咧系 seat 位嚟嘅，一阵间讲 seat 位。R 波咧，你揿一揿之后咧，佢会去 R 波，但系因为而家我哋未喺 ready mode， 所以去唔到嗰个位置。模式啦，揿 mode 掣会转啦。上边 trip 同 auto 咧，你个 auto 掣揿两下咧系 screenshot， 即系。好似 iPhone 或者 Android screenshot 嗰下个感觉嚟嘅。Trip 咧，暂时呢一个咧就系你揿实个 Trip 掣咧，佢会将个喇叭校到最大声；揿实个 Auto 掣咧，佢会将个喇叭校到最细声或者 mute 咗嚟嘅。我哋校翻最大声先。虽然我哋唔会用，但系啦，指挥灯呢边揿咗
咁幼，佢系有声嗰只嘅，中间响安啦，系啊，都 OK 响啦，下边有死火灯，都系有声嘅，熄翻佢先。同埋呢架车咧，如果你喺街上边行下车，突然间拿紧 brake 真系急刹咧。它是会自己着死火灯的，这个功能是某些私家车都有的。我家里那架 Benz 呢，我试过，我小佬试过揸呢，不知突然间有一次落车，他要急刹车的时候呢，他的死火灯是会自己着灯，话给后面后车听我急刹啦这个感觉的。这架车亦都来自于这个功能在这里的。是啦，高灯低灯啦，按个掣前面就会着啦，全部都是科技的。这个 knock 刚才讲过啦，向上扭就是熄车啦。Ride 佢哋头先教过我一个方法咧，我唔记得咗点样做，就系唔知你一扭嘅时候咧，佢会自己锁埋胎嘅。其实咁咪几方便嘅，我觉得即系可以锁胎喎。你泊车嘅时候，好，我哋落翻车先。好，我哋可以介绍啦。着我车咧，呢度有个 C 掣咧，揿咧佢就开咗啦。入边呢一度放到一个 full face helmet。放到 full face helmet 的电动电单车又多了一架了，之前介绍过有 Silence 啦，上个礼拜介绍过有 BMW 的 C04 啦，今日亦都有一个 Real 5T Pro 版是可以放到一个 full face helmet 的。删返去先，插电里边呢，这个车插电呢就是这个位的，按一按这个掣就会开咗啦，佢都系用紧 Type 2 头嘅，但系你坊间嘅 Type 2 Tesla 头咧可能会太大，所以咧你系要一个转插咧，一个类似 adapter 咁嘅 cable 咧喺入边嗰条线咧，将嗰个 Tesla 头转翻上去，驳入去咧就可以插到电噶啦。其实佢系冇 glove compartment 嘅，呢一边嘅另外一边咧，你开咗佢嘅话咧系电脑嘢嚟嘅，所以其实系储立空间就系车底咯，架车。车身就是电池，跟宝马的 CE04 一样，是啦，乘客脚踏啦。大家看到这嚿嘢咧，呢嚿嘢咧就是 Bicos 的 logo 啦。佢哋做了个动作咧，就是呢嚿嘢可以转的，有啲咩用呢？就是如果你行紧车的时候咧，你可以保留到个 logo 向下做翻佢本身的 logo 出嚟，好似 Rolls Royce 都有这个。劳斯莱斯都有这个科技在这里。过来这边看到是这个车是行皮带的，皮带在里面，避震在这个位置，它是这样这个方向摆的，里面是行皮带，但这里没有 show 出来。车头看到 Bicos 的 logo， 这个就是本身跟着的车 cam， 它有两条类似这些 angel light 在这里， 是有些联想起、ADV 的，的确。好，我们上车揸落山嘅，坐上车你会见到佢变咗 D mode 啦，即系代表佢变咗 drive mode 啦，因为佢感受到我 pack 坐喺上边啦。好，我哋可以开车，佢系 regen 紧，佢呢个 energy recovery 咧系可以落山都自己同我停车咁样咧。头先我喺市区揸过唔同嘅路啦，但系咧因为呢一架都系 pre production model 咧 ，Ride 都同我讲话唔好用我哋暂时最新嗰个实测住，因为对佢唔公平。这一架车的电池呢，它是未 optimize 的，即是简单地说它未做到是厂方本身想做到那个境界出来呢，因为它们这一架是 pre-production model， 是我们简称 demo bike， 是啊，它是纯粹给大家见一下科技试所有东西呢，续航上面呢是暂时未可以作准住的。它的驾驶感受上面是有点像一架 150cc 左右的车呢，它的 seat 位呢是真的逗住了我 pack 的，我感受到即是、坐下去不会有一种即是你如果你加速的话，你是不会感受到那种好像善后啊，或者你要个人自己向前呼才不会被车抛走的感觉呢。 Ride 你都跟我说话，我们应该可以在下个月到啊，帮他们那架正式的车，即是厂方正式 official 的这个 Real 5T Pro 来到香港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用我们的实测去测试一下这架车的 WMTR 续航究竟是多少。因为呢这架车呢，如果你看它纸上面的续航距离呢，它是写了它行到大概150公里左右，它是用 NEDC 去测出来的。
NEDC 如果我冇记错嘅话咧，全名系 New European Drive Cycle。正常我应该 voice over 会同大家讲详尽啲嘅。150公里嘅续航系咪 OK 咧？同架宝马嘅 CE04 差唔多咯。如果大家记得我哋上个礼拜讲过咧 ，BMW 嘅 CE04 咧有机会俾其他人取代咧，其中一架车我正正就系想讲就系呢一架 Real5T Pro。Real5T Pro 佢本身已经有晒头先我哋讲嘅车 cam 啦 ，seat 底嘅收纳空间啦，仲有一啲可能你平时揸车日常揸车会用得着嘅少少科技，例如车佬停车佢会自己帮你 lock 辘啦。呢架车佢系电门同埋壁力系分开嘅，即系简单啲讲，你系可以揿实壁力嘅时候扭电门咧，佢都系会俾电嘅，唔似得我哋其他嘅试过嘅电单车车款咧，变相车佬起步嘅话咧，你都可以选择捻实 brake 之后喺壁力同埋电门之间做平衡去做起步嘅。避震上面就日常嘅避震咯，唔系超级跑嘅，我会称呼。行龙长度嘅话系有少少凳嘢，的确。哇，佢差翻电喎，70% 差翻去71%喎。我哋上个礼拜试过嗰架 BMW 嘅 CE04 咧，如果我冇记错，佢落山嘅时候咧，佢系完全冇帮我插电噶嘛。可能佢嘅标板显示系冇显示到，但系而家呢一度嘅标板显示佢系差翻1% 电嘅，几好喎。这个 BICOS 的 Real5T Pro 呢，在数据上呢应该是可以是2023年最好卖的车款之一。为什么呢？因为它跟上年最好卖的车款 Silence 一样，它已经有先天的收纳空间，它有33公升的收纳空间。电动电单车可以有这样的收纳空间其实是非常少的，现在在香港来讲。虽然它的电池容量就没有 Silence 的 5.6kWh 那么多，但都唔係爭得非常之遠，價錢上如果我冇記錯都係同 Silence 差唔係超級遠嘅啫。BICOS 嘅 Real5T Pro 喺香港嘅售價係59,000蚊到，但係大家可以見到嘅就係呢一架 BICOS 嘅 Real5T Pro 係有先天嘅 TFT display， 座位有無線嘅電話充電位，亦都一出廠嘅時候已經內置咗前車嘅車 cam。雖然就唔係超級高解像度，得 720p 嘅畫面，但係都有個車 cam。它还有一些比较细微的科技位，就是例如你在车佬放开 brake 的时候，它会有那个自动落辘不会向后流的功能呢。如果 BICOS 这个品牌真的可以将它们在大品牌学到的那些细微优胜位都做到它们这架新车上面的话，而拎走了品牌负担的价钱，用一个相对地入门的价钱卖出市场的话，这架 BICOS 的 Real5T Pro 都非常之大机会是今年最好卖最热门的电单车车款之一来的。虽然现在才是年头，可能年中年尾都香港都会有些再再劲啲嘅电动电单车出嚟，但系起码我哋知道 BICOS Real5T Pro 绝对会系热门车款之一先咯。而 Rideau 代理亦都通知我，佢哋呢一批新嘅 BICOS 未到香港，已经卖咗20多架出去，系可以睇得出呢一架车真系有翻咁上下吸引力嘅。当然啦，同上年最卖得嘅 Silence 比嘅话 ，Silence 系可以拎够电出嚟，拎翻屋企插，或者你搵地方插 ；BICOS 系逼住要去插电站，或者你自己泊车嘅地方有插电位，呢个都一个比较大的因素来的。所以个关键就是它的续航能力究竟是不是跟它数字本身官方讲的差不多，或者可以更加好了。由于当日我们试车那一架 Real5T Pro 它不是正式真的会卖给客人的车来的，所以续航能力的话呢，我们就要等 BICOS 可能是一至两个月后有它们正式的车来到香港的时候，我们就再跟大家去实测一次它这个 NEDC 的150公里续航能力转化为 WMTR的续航能力之下的数字会是怎样。非常之多谢 Rideau 借他们这架 pre-production model 的 BICOS Real5T Pro 给我玩。如果大家自己都想体验一下这个 BICOS 的 Real5T Pro 或者其他电动电单车的驾驶感受的话，非常之欢迎可以在这段片下面的 description box 里面有一条 link 是可以直接给大家按到预约 Rideau 的试车的。可能大家不知道香港屈指可数可以给大家免费去试车的代理是真的不多的，所以如果大家真的想体验一下电动电单车的驾驶感受，
等你哋嚟紧睇我哋将来有嘅试骑片又好，电动电单车相关嘅嘢都好，可以更加明白其实嗰个电动电单车感觉系点样嘅咧。大家如果系用下边条 link 预约嘅话咧，记得讲明系 HK Monkey Rider 介绍你过去咧，好似话你去到会有嘢送俾你嘅。大概就是咁先啦。今集唔算系我哋最正式嘅试骑实测，嚟紧有机会我哋会再同大家实测一下呢一架 Bicos 嘅 Real 5T Pro 嘅。我哋嚟紧都会再有一两架非常之具代表性嘅电动电单车喺嚟紧嗰一至两个礼拜同大家试骑实测嘅。呢几架车未必系入门级别嘅价钱，但系绝对可以代表到电动电单车相对成熟的车款嚟嘅，所以如果大家想知道是什么车款的话咧，就可以订阅我哋的 channel 或者 like 呢段片。我哋嚟紧嘅试骑日或者自然之宇宙记再同大家倾下偈，讲下故事啦。我 HK Monkey Rider， 拜拜。